小姐，因为我除了海外部主任的身份，我还有另外一个就是马主席办公室主任的身份。我礼拜二下午，我在宋主席下楼，他坐上车前，他问我说：“大明，你什么时候出发？”我说：“明天就是常会那天啊，就是礼拜三常会。”我说：“我常会已经请假了。”他说：“你去哪里？”我说：“我这次就职来旧金山参加总支部的会议，跟洛杉矶啊。”他说：“请你啊代表，也跟大家致意。”好，所以我想，我接续了袁大使之后，也再次把马主席、马总统对大家的敬意啊，再一次表示。总统的个性大家都知道，他非常非常尊重党内的先进，啊，国内的先进，他是这种个性啊，所以他是发乎至诚的对大家表示感谢。尤其大家了解，在过去这三年，之前的2008年的大选。他所有来自最强烈的支持就是各位，对不对？非常非常感谢啊！所以我想在这场合，我一定要代表他，也代表所有中央的长官啊，包括廖秘书长、黄兆云主委，我们所有党部同仁，对大家的感谢，我想啊，我们都放在心里，我们还要讲出来。我想这次啊，很荣幸来参加我们总支部的会议，我想大家了解。大家认识我的话，知道我想所有在座长官，包括很好几位我曾经追随过，这个一起打拼过的我们侨社的先进，我1991年底我外派到纽约，在纽约工作7年半，在那个时间，包括张学海张大哥，还有好多位我们纽约分部的纽约皇后分部的先进们，我们一起在美东打拼。当然那个时间也常常往来于。东西两岸也认识了好多位好多在座的各位先进哦，对我来讲，回到侨社，我就好像回娘家啊、哦，非常感谢看到所有娘家的长辈，大家好。我想在党的海外工作，现在跟我那个时候1990年代的情况截然不同。其实大家一路一路关心我们，很了解。从那个时代的资源、人力、物力到现在，完全都靠在座的各位，全部是 volunteers， 全部是义工的情况。可是我跟各位报告，完全没有差，大家越来越好，对不对？对。谢谢大家，因为大家的工作并不因为没有专职干部在旁边的服务，大家而有哪边不顺利的地方。这整个感觉，我们尤其在中央感触特别深。好，所以我再一次也要谢谢大家，给我们的支持跟鼓励。我这次来，我除了把国内对大家的一种谢意跟敬意表达之外，当然我也要利用这个时间，很快的跟大家报告。目前党的发展，我想大家都关心，都了解。我们马总统、马主席啊、在本周三台北时间正式通过中常会的提名，将正式我们将提名马英九同志。竞选连任，这是全党上下一致的意志，对不对？对，谢谢大家，也是我们全民的期待。所以很顺利的，我们在6月25号将在我们台湾台中召开18届的二次大会哈。我想届时也会有很多美国地区回去的先进参加，在那个大会场合我们正式通过。可是我跟各位报告，常会通过。代表全民全党上下的一致通过，所以目前，我这次来，我就是要跟大家报告一件事，就是我们国民党的海外助选工作正式启动。谢谢大家。我们将从今天开始，从旧金山开始，从美西开始，我们希望透过大家努力，我们从美国一起开始，好不好？好。好，希望大家把这个讯息带回去，我们一起为马。英九总统的第二次连任，我们来全力以赴。我跟大家报告，情况绝对没有大家想象这么乐观。大家这两天看到报纸，也看到民调数据，对不对？大家跟我们一样担心、操心。可是我跟大家报告，我们要有信心。目前的民调数字，大家记住只是参考。可是我们能不能大意？绝对不能大意，绝对不能大意。因为民主进步党作为一个在野党。可他们对国家认同都不承认的这种民主政党，世界少见。可是另外，当然大家所了解，在整个选举过程中间，各种我们台语叫奥博，就是烂招，
见招有可能会出现。任何事情我们都要做预防。我们今天不是为了国民党本身，他们在座所有都是关心国民党的，这些长官，这些先进。今天我们不是为了国民党本身，我们是为了台湾的同胞，包括两岸的关系，包括所有我们中国人、华人在世界的未来的一个期望。我相信这是全世界华人的利益，也是全世界中国人的利益，尤其是两岸同胞共同的利益。过去这三年，刚刚袁大使有提到，整个关系不但和平稳定，整个两边的互动的往来非常密切。大家知道我们每天有多少大陆同胞到台湾吗？7000、6000，每天，从500、700、800、1000到现在，每天有6000个人到台湾来，一个月是多少？8万。我曾经接待一批美国民主进步党访问台湾的朋友，他说台湾的民主化对大陆有没有影响？我说当然有，只要国民党撑着，国民党在台湾持续的民主进步跟发展，对大陆会不会有影响？大家说会不会？会，当然会，因为每天有上万的人在台湾，他看到我们台湾的进步发展民主，回去一定会把这个讯息带回去。所以只要我们台湾坚持民主正义的一天，对大陆绝对有正面的影响，我们非常乐观的期待，所以在这一点我们非常有信心。我想我这次来除了跟大家报告目前党的一个工作，还有即将要展开的对马总统的连任，我们继续再进一份努力。另外我还要跟各位报告，未来的8个半月，只剩8个半月了，不多了，大家要跟我们一起好不好，一起努力。这8个半月，我们海外工作有一个具体的时程，大家都是亲身参与过2008年，请大家给我们指导。我们有一个工作进程，从现在开始8个半月到最后一天，前一天，我们有一些工作进度，包括现在开始，我们希望成立后援会，不管我们总支部开始，还有各地的侨社共同响应，我们希望在美国地区造成一个风潮。大家一起来支持马总统连任。另外我们在后来，我们当然也会办一些活动，希望提振大家一起共同打拼的那种意志的造势活动，我们希望侨社一起来踊跃来办理，在全美各地。当然另外我们会协助侨胞返国投票、返国选民登记，还有我们希望成立返国投票团，一定要回去投票。假如说我们光是讲，可是我们没有人回去投票，有没有用？没有用，一定要回去投票。只有投票投下去那一刹那，我们才能确保马英九能够，马总统能够连任，这才是最真实的。然后我们到后来，我们还要反过投票。另外我们也希望能够扩大，邀请一些海外的志工，假如说你那个时间回到台北，我们需要很多很多志工朋友帮忙，所以一连串我们有一系列的一些海外的助选工作，我会请总支部这边把我们的整个计划，我们会 mail 给到全美的各分部，希望大家不要客气，给我们指导，因为对我个人来讲，我刚上任2个月，很多经验不足，虽然是重新回到娘家，可是这10年的工作的变化跟内容，我也需要学习，希望大家给我指教。另外，我想最后，我今天现场我看到我最敬爱的袁大使，因为我曾经追随连主席到华府。去看过大使，那个时候正如大使刚刚讲的，在华府一个小办公室，可是我们国民党没有放弃，我们撑在这边，为了什么？就为了让国民党重新执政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2008执政了，大使今天能代表国民党在这边坐镇，大家舒不舒服？该高不高兴？高兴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要让这种心情、这种气氛要继续下去。2012年。大家有没有想过，假如说今天马总统他今天没有连任成功，后果会是什么？大家去想一下，不是个人的名位，大使不在乎，我们也不在乎，我们在乎的是什么？在乎的是中华民国未来。今天这片青天白日满地红的国旗，我们在乎这个，这个是大家所共同喜欢、所共同希望看到的。所以希望在这一点特别跟大家报告，我们不能大意。我希望大家跟我们心情一样，我们绝对不能大意，尤其面对如此恶质的一个竞争对手，我们不要大意，我们继续努力。
我想再一次感谢大家。另外在这个场合啊，我非常感谢我们总支部所有的好朋友啊，包括柏豪兄非常辛苦啊，我们一起来打拼，追随大家一起啊，也敬祝所有的与会的我们好朋友各位先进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大会顺利成功，谢谢。